那我们接下来要介绍是210V 的夹头。210V 的夹头它是4英寸3爪联动的夹头，那它外径部分最小可夹持到3 mm， 最大到100 mm。那内径的部分的话，最小32，最大可以到84。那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是怎么去安装跟拆卸。那这边的话有3号、2号跟1号的，那我们要照顺序的话，把它做拆卸的动作。那3号的部分的话会先掉下来，再来的话会是2号，然后才是1号、2号、1号。好，那我们的照顺序先把它放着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夹头安装。那这边是会有1号、2号、3号。那我们夹头的话会先安装1号开始。会看到里面有轨道2条，第3条进来了。好。第3条再推出去1个，夹头的部分的话，把它安装进去。好，我们换下一个2号进来之后再推1个，夹持好，好，下一个，最后一个是3号。3号的话也是，你看第3条进来再推1个之后，把正爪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它夹起，把它锁紧。安装成功了，会看到这里3个夹齿的话会聚集一个点，这个是安装成功。那我们夹头就介绍到这边。